咱们今天说的这案子呀，叫分不清的 DNA。 这话从何说起呢？2012年9月23号在陕西省宜君县高庙村出了大事了。这个村子不大，是一个非常偏僻的小山村，只有13户的人家。这13户里边啊，还有6户人家都出去打工去了，就剩下7户人还住在家里边呢。可以说这个村子是与世隔绝，但哪想得到啊，就这7户人家的小山村呢，大半夜的时候，有一个独自在家的女同志啊，寇大姐，被人呢用一把刀刺破了喉咙，命丧当场。直到被人发现之后，这才赶紧报了警。警方到达现场以后啊，立刻开始了现场的勘查。说实话，民警瞅瞅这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偏僻小山村，再看看这血流成河的场景，都有点不相信自己的眼睛了。寇大姐呢，就死在客厅沙发和茶几之间。法医经过初步尸检呢，认为死亡时间应该是在头一天晚上到今天的凌晨。身上的致命伤就是在颈部，在脖子这儿有4处刀刺的痕迹。寇大姐的身上啊，还被人泼了茶水的残渣，也有茶水，也有茶叶沫子，看起来那是异常的狼狈。地面上、墙壁上、沙发上，到处都是喷溅状的血迹。现场这么惨，但是没有任何搏斗的痕迹，所以警方认为嫌疑人是一名强壮的男性，只有这样才可能啊，在死者没有任何反抗的情况之下把死者杀害。警方呢也检查了屋子里边的所有门窗，全部完好无损。这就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啊，大半夜的，死者在毫无防备之下给这个人开了门，而这个人突然拿出来提前准备的凶器就刺向了死者的脖子。为什么死者毫无防备的给这人开门？那他肯定是熟人呢，认识啊。那为什么又说这个人拿出来的这凶器是提前准备的？因为警方在现场没找到凶器，家里所有的刀具啊，厨房里边的菜刀、剪刀，哪个都没少，这就证明这凶器啊是凶手带来的。警方呢，接下来要分析出来凶手的作案动机，是财杀、是情杀，还是仇杀？先来说说是不是财杀。死者寇大姐身上有几百块钱，被杀之后却没有被凶手拿走，再看家里各个地方，柜子呀、抽屉呀，都没有被翻动的痕迹。另外，村民们都说呀，这寇大姐家日子很一般，并不富裕。凶手杀了人了，不拿家里的东西，连那几百块钱都没拿，可见他的目的绝不是为了钱，这就能排除财杀的可能性。再来说，会不会是仇杀？寇大姐呢，岁数不小了，59岁了，在前几年呢，丈夫死了，现在呢，是跟儿子儿媳生活在一起。这一天呢，是儿媳妇生孩子去医院了，儿子呀，也去陪护去了，所以家里就剩下寇大姐一个人了。村民们都说，寇大姐呢，特别的老实本分，这几十年了基本上都没出过这个村子，性格很温和，没有跟谁结仇结怨。况且村子里边本分人就少，人际关系特别简单。你说一共就7户人家，复杂能复杂了哪儿去啊？不可能有谁半夜三更带着刀专门杀死一个农村妇女吧？仇杀的可能性基本上也能排除了。那有没有可能是情杀呢？自古奸情出人命啊，这是老话啊。偏远山区这样子的情杀命案确实也不少。而警方这一了解，这寇大姐在丈夫死亡之后啊，确实处过一个男朋友，
也算是想着找个老伴儿吧。这人呢姓穆，这老穆啊，就他们村的，62岁，家呢就在寇大姐家背后不远的地方。说这寇大姐跟这老穆俩人感情还真不错，村民们也都知道，哎，也都感觉俩人真能老来伴儿，那也挺好。说这俩人呢，已经在商量结婚领证的问题了。那会不会是这老穆跟寇大姐之间因为什么矛盾，因为什么纠纷，进而杀人呢？查吧，这一查，警方最终确认老穆没有作案时间。这命案动机三大要素啊，三大可能啊，仇、财、情，都被排除掉了，一个也不沾边，那不符合逻辑啊。您各位说了，无差别杀人呢？但各位别忘了，这是一个极其偏僻、交通极其闭塞的村子，大半夜的说外来人跑这儿来杀人来，还无差别杀人，死者还给他开门，可能吗？所以种种迹象显示，凶手应该就是本地人，绝不是流窜作案。再来看尸体上，那是刀刀毙命啊，四刀都是冲着脖子去的呀。死了以后还被人泼了茶水，这明显凶手对寇大姐是怀着一股子怨气的。那对死者寇大姐心怀怨气，心里边有愤恨，会是谁呢？照理说这事儿也不复杂，毕竟剩下就六户人家嘛。难道说凶手是这六户人家里边其中一位吗？当地的警方啊，对这案子还挺头疼的，因为查来查去，似乎没什么人有作案动机，而这案发现场呢，也没有什么有价值的物证痕迹，能看出来这凶手杀人之后，在现场是做了清理工作的，所以除了死者之外，没找到其他人的痕迹，什么指纹啊、脚印啊都没有。到底是谁能做到这么滴水不漏？照理说，这么一个闭塞小农村，这几户普普通通的村民，他们能做的这么细致吗？警方就认为啊，既然你做了案了，不可能一点蛛丝马迹都没有啊，你作案必留痕。接下来重新对现场进行勘查，他一定有遗漏。果然从沙发底下一个极其不起眼的角落发现了一个重要的线索，有一块啊沾满了血的棉花团子，就一块棉团，这团棉花不一般，这不可能是死者的血迹无意之中溅上去的，因为溅上去的血跟你擦下来的血那是不一样的。这块棉花很明显上面这血是擦下来的，那么到底是谁擦的这血呢？只有一个人会这样，那就是凶手。因为寇大姐当时四刀捅了脖子上，当时就没命了呀，不可能我再拿块棉花我擦擦吧。那么既然是凶手擦的血，会不会沾染上凶手的 DNA 呢？除此之外，这块棉花是哪来的呢？警方找来找去找着了，屋子里边有一床棉絮，这棉絮上啊少了一块，这块棉花是硬生生从这块棉絮上给扯下来的。当时的情景，警方进行了一个还原。凶手杀害死者之后，身上都沾满了血了，为了擦自己身上的血，随手就扯掉了这床棉絮的一角。可是杀人之后啊，毕竟紧张，把这团带血的棉絮随手就扔在沙发底下了，以至于他后来在清扫现场的时候并没有发现。警方立刻将这棉絮送到物证鉴定中心进行检测，棉絮上的血全部都是死者寇大姐的，不过除了血之外，确实检测出了另外一个人的 DNA 的痕迹。咱们在这儿解释一下啊，这 DNA 痕迹不一定非得是血，比如说唾液，比如说沾到了皮屑，
比如说上边有根毛发等等等等，这都可以测出来 DNA。 这一下子警方感到无比的振奋。 DNA 呀、啊，被称为刑侦案件破获之中的证据之王啊，这证据之王在手里了，我还找不着凶手啊，查呗，你不就六户人家吗，挨个的查。在此之前，警方也梳理了寇大姐的社会关系，虽然说之前认为她的男朋友老穆没有作案时间，但现在 DNA 在手了，那老穆你就再测一回吧。为了万无一失，甚至还找到了之前寇大姐交往过的邻村的两名男子，也都做了抽血化验，结果出炉了。寇大姐在丈夫死后交往过的这三个男朋友啊，都没比中。哎，仨人比不中没关系，扩大范围。于是这次采集范围不光是这六户人家了，是涵盖了以高庙村为中心半径50公里范围之内的所有的村子，这个区域内的16岁到60岁的成年男子全部采集血样，一共是3000多人。3000多人的血样都做 DNA 的分析比对，这活啊挺耗费时间的，一直过了20多天才比对完，结果一个也没比中。哎呦，这个结果让警方没想到，也让警方感到很失望。大家呀都快要质疑当初的推测了，难道说凶手真不是本地人，真是流窜到这儿的偶发案件吗？真相到底如何？上期节目啊咱们说到了，警方比了3000多人的 DNA， 哪个也没比中。后来警方都怀疑咱们是不是一开始的侦办思路错了呀，难道说凶手真是外地人流窜到这儿作案的吗？那寇大姐大晚上的为什么要给一个外地陌生人开门呢？这边啊案子还没眉目呢，另外一边可又出事了。高庙村又传来了再次发案的消息。哎呦，邪了门了，就这么一个村子怎么一而再再而三的呀？难道这是个连环凶杀案吗？这天半夜的时候啊，老穆打电话报的警，说他的弟弟被人砍杀了。警方啊立刻赶到了高庙村，这一路上大伙都不说话，气氛凝重极了。这老穆是寇大姐的男朋友啊，他呢就跟民警说了事情的经过。他说呀，我弟弟啊是个聋哑人，30多了也没结婚呢，就住在我隔壁屋。半夜2点的时候，我弟弟突然就敲我的房门，一阵比划，我这才明白过来。他呢说刚才去院子里边解手啊，就上厕所，一个蒙面的人呢突然出来掐他脖子，还用刀划伤了他。警方去看看吧，这老穆的弟弟什么情况啊？这老穆的弟弟啊虽然没有生命危险，但是明显受到了惊吓，躺在床上还在那哆哆嗦嗦的呢。竟然发生了这样的事情，民警很震惊啊。不过得亏看了看，这哑巴脖子上的那划伤啊是很轻微的，你要不仔细看你都看不出来是拿刀子划过的，特别细的一道伤痕，连血都没出。接下来啊警方呢就跟老穆了解更多的细节，这时候发现了奇怪的一幕，躺在床上的这哑巴时不时的扭过头来观察屋子里边警察和老穆谈话的情况。这哑巴他听不见人们说话呀，就感觉他是在看几个民警还有老穆的表情。各位，这就不对了，一个刚刚差点让人抹脖子的人，刚才还在床上吓得哆哆嗦嗦的呢，这会儿有闲工夫观察警察吗？民警啊当时也没点破他，心里边可就有了其他的猜测了。这时候另外的一个情况出现了，跟那个神秘的棉花团子上的 DNA 有关。
原来啊，这老穆的弟弟因为经常外出看病，当时采集血液的时候，好几回都错过了。就在他遇袭的头一天，才刚抽了血送去化验，哪知道结果还没出来，闹出这么一档子事儿来。哑巴遇袭的这个事儿，反而给了警方灵感，于是针对他的秘密调查随后展开。这一回还真查出点什么来。有村民说呀，就在寇大姐被害的第二天早上，天刚蒙蒙亮，就看见哑巴在院子里边洗衣服呢。平时也没什么要紧的急事儿啊，天儿还没大亮呢，就开始洗衣服。这是为什么呀？会不会是衣服上沾上血了呀？现在啊，只能等着 DNA 的检测结果了。如果能比中，那么这案子也就水落石出了。可是结果一出来又没比中，甭管说这哑巴有多少嫌疑，但是那团棉絮上它不是哑巴的 DNA。 这个证据，这证据之王，让人没法反驳呀。民警啊深受打击，拿着这 DNA 对比了3000多人，哪个也没比中。现在这哑巴明显很有嫌疑，可也不是凶手，到底哪出问题了呀？哎，对，除了哑巴之外还有一个人没有对比 DNA 呢。这个人呢，就是寇大姐的二女婿王某。原来这寇大姐不光有儿子，还有俩外嫁的闺女。一开始呢，寇大姐坚决反对这王某和女儿的婚事，一度闹到了要断绝母女关系的地步，关系很僵。照这么来看，这二女婿跟寇大姐之间矛盾也不小。王某所在的村子也在50公里范围之内，这王某呢是个跑长途货运的司机，所以这几次三番的采血呀，这王某都没在家，都出去跑活去了。这一回无论如何也得把他这血给采喽。于是警方采集了王某的血液，等待比对结果，然后呢也调查了王某在案发时的行踪。这一查发现这王某没有作案时间，就在案发当天下午，王某被一个雇主叫上了，前往西安拉了一趟煤，当天晚上凌晨4点回到家里的。虽然说凌晨4点也在法医对死者死亡时间的预判范围之内，但毕竟王某的村子距离高庙村还有几十公里呢。警方特意做了实验，从王某家里骑摩托车去寇大姐家里，因为是山路啊，得走1个半小时。他4点多才回家，就是马不停蹄地赶过来杀人。到了高庙村，天都亮了，村子里的人不可能毫无察觉呀。更何况王某的妻子还有那雇主俩人都证实王某确实是4点到家的，除非三个人联合串供，要不他就没有作案时间。就在这时候啊， DNA 检测传来消息了，还真比中了。比中谁了呀？就比中了二女婿王某。他不是没作案时间吗？这 DNA 怎么比中了呢？警方这时候啊是百思不得其解。这时候还得说当地公安局的局长，人家还是有这种丰富的刑侦经验。他呀跟所有的参战刑警说，弟兄们呐，咱们呢得找到另外一条思路。咱们一开始其实都陷进了一个局，那块带血的棉絮上的 DNA 是不是凶手留下的？我们一开始都认为一定是凶手留下的，那有没有可能不是凶手留下的呢？当然也有这种可能。之前我们认定了 DNA 是凶手留下的，一旦比不中就不是凶手吗？一旦比中了就一定是凶手吗？现在来看呢，这都是伪命题啊。所以啊，咱们要变换思路。还别说，局长把这一问一说出来，大伙是豁然开朗。
如果说棉絮上的 DNA 不属于凶手的话，那么这哑巴的嫌疑也就没有完全被排除，比重比不重也不是什么大问题了，对吧？警方呢还探讨了更多的可能性，带血的棉絮一定是凶手扯下来的，这没问题。那为什么没检测出他的 DNA？ 是不是咱们检测的还不够细致？是不是咱们当地的技术还不够到位？于是警方决定把棉絮送往公安部权威检测中心等待结果。这案子就这么一天一天的过去了，一直到了一年之后，13年8月份，公安部传来消息了，经过多轮的精密仪器的检测，棉絮上真检测出了第三个人的 DNA， 而这第三个人的 DNA 和行为古怪的老木的弟弟那个哑巴是完全符合的。现在啊，到了水落石出的一刻了，哑巴被抓捕，在聋哑人刑侦问询专家的配合之下，这哑巴呢终于是交代了全过程。12年9月22号晚上，哑巴带着刀骗死者寇大姐打开房门，随后冲进屋里把寇大姐杀害。为了逃避采集血液，他几次三番的是故意外出看病，他深夜遇袭的事情呢也全是自导自演的闹剧。为什么要演这出戏？因为在演这出戏的前一天实在躲不过去了，还是让警方摁着采集了血液样本。不过说回来，这场闹剧啊还真是画蛇添足了，这反而让警方关注到了他。那哑巴为什么要杀害寇大姐呢？原来啊，这寇大姐跟老木谈恋爱这事儿一直受到了老木母亲的反对，这哑巴呢特别孝顺，我妈不喜欢的我也不喜欢，我妈讨厌的那我就恨透了，所以他心里边啊早就恨这寇大姐恨得不行了，凭什么惹我妈生气呀？案发一个多月之前，他们的母亲呢因病去世了，眼瞅着哥哥老木就要跟寇大姐领证了，哑巴这决定动手杀人。在他心里啊，认为只要杀了寇大姐，这就算是为己母亲在天之灵，坚决不让哥哥跟这个女人在一起。这杀人动机让咱们看来或多或少的有点奇葩，有点理解不了，但是这个案子就这么切切实实的发生了。说到这儿还有个疑问没解开呢，为什么那棉絮上有二女婿王某的 DNA 呢？一直过了几个月，王某才想起来怎么回事。原来啊，案发一个月之前，王某陪着媳妇儿回过一趟娘家，当天晚上睡觉垫的这床棉絮，他呢因为喝酒喝多了难受，吐了一床，那呕吐物就粘在了棉絮上。而哑巴当时随手一扯，扯下来的正好是沾过呕吐物的棉絮，这才有了后续检测 DNA 出来的这么多的小岔口。欢迎收听情感大案，我是吕鹏。问大伙儿一个问题啊，如果说您的孩子刚出生，爱人就坦白曾经杀过人，您会选择委曲求全还是大义灭亲呢？今天呢咱们就说这么一事儿。主人公啊叫陈曼怡，1987年出生在香港的一个普通人家，父母都是工薪阶层，还有两个妹妹，一家五口就定居在荃湾荃威花园，一家人呢很和睦。陈曼怡大学呀就读于香港中文大学，对吧？这是国际名校啊。那时候的她就已经出落得很漂亮了，很多同学呀就都跟他说，哎呦你这么好的外形条件你不当空姐可惜了。可能是这些话让他听进去了，毕业之后呢就成功入职了国泰港龙航空，正式成为了一名职业空姐。他的工作表现一直很出色，跟同事们处的呢也都挺好。那老话怎么说，
光阴荏苒，岁月如梭，转眼两年时间可就过去了。2012年11月份这天呢，陈曼仪正和朋友们在兰桂坊的酒吧喝酒聊天呢，突然有个年轻的小伙子迎面可就走过来了。干嘛呀？搭讪。这小伙子呢挺帅，说话谈吐啊，也挺幽默，俩人越聊越火热，双方都有了好感。在对话之中，陈曼仪得知这小伙子叫莫俊贤，1987年10月4号出生的，跟陈曼仪是同岁，原籍呢是深圳，后来跟着父母来香港发展。他的父亲呢是一家小规模运输公司的老板，家境还算可以吧。不过他的学习呢并不好，毕业之后啊当了一名房产中介。俩人当天晚上就确定了恋爱关系。陈曼仪的朋友们呢就都觉得，哎呀，在酒吧认识的人不靠谱。但他本人不这么认为，他觉得自己和莫俊贤非常的般配。确立了关系之后啊，莫俊贤呢对陈曼仪这个漂亮的女朋友也是很上心。日常生活那是百般的迁就，还经常接她下班一块出去旅游去。在外人看来，陈曼仪这是捡着宝了。不过呀，她对人男朋友也是很贴心的，每次工作飞到各地啊，都得精心挑选些当地的小礼物送给男朋友。知道男朋友喜欢打篮球，经常一下飞机连制服都来不及换，就赶到男友打篮球的地方给他加油打气去，当拉拉队。这一幕啊，就让莫俊贤身边的这些球友们羡慕不已。不过有句话说得好啊，路遥知马力，日久见人心。不到一年的时间，2013年9月份俩人闹了矛盾了，不欢而散了。仅仅两个月之后，陈曼仪呢就结交了一位温和老实的新男友，叫胡华强。对方啊在深圳一家电子产品公司干销售。就在俩人憧憬着美好未来的时候，灾难突然降临了。2013年12月8号，陈曼仪的小妹接到姐姐同事打来电话，说她姐姐7号没去上班，也没请假，公司啊已经好几天没联系上她了。实际上家里人也好几天没联系上了。小妹最后一次见姐姐是12月4号上午，5号6号姐姐休息，她以为姐姐在4号上完班之后出去玩了两天，然后7号接着上班，所以没回家呢。毕竟这种情况之前呢也发生过，所以也没重视。直到接到公司打来的电话，小妹才意识到不对劲儿。她回到房间想检查一下姐姐的行李。姊妹俩呢住同一个房间，平时各睡各的床，各用各的衣柜。当小妹揭开姐姐床上被子的时候，映入眼帘的竟然是姐姐的空姐制服、手提包、高跟鞋等物品。平时姐姐是不会把衣服放被子里的，更何况谁会把高跟鞋藏被窝里，那也不干净啊。小妹有点慌了，赶紧呢把父亲就喊了过来。凌晨两点十分，父亲打开了陈曼仪的衣柜，衣柜里边乱糟糟的。他随意拿起了两件衣服翻看，一条人腿赫然出现在了他的眼前。惊吓过度的他赶紧报了警。警方到达现场，经过仔细检查，经过 DNA 比对，确认衣柜里的女人就是失踪四天的陈曼仪。经过检验，法医确认死亡时间是3到4天，颈部有伤痕，手脚以及膝盖都有擦伤的痕迹，死因是窒息。尸体呢也是一个比较奇怪的姿势，眼睛啊、嘴呀、还有血水流出来。在衣柜的顶端，他们还找到了陈曼仪上班用的行李箱。此情此景把小妹吓得瘫坐在地上了。她可是在房间里睡了好几天，一点异常也没发现呢。不过毕竟案发时是12月份，天气呢比较凉爽干燥，尸体分解比较慢，也没有传出来难闻的气味。再加上衣柜里还有那种防虫的樟脑丸，那东西本来就吸味儿，
所以妹妹没发现，这也是正常的。这起案子曝光之后，在香港呢，引起了巨大的轰动。陈曼仪的父母啊，就向警方提供线索说，家人一向是本分做事，没有仇家，自己的女儿呢，也很乖巧听话。在感情上，女儿跟现在的男友关系挺好，应该不是她干的。不过女儿跟前男友莫俊贤倒是有过矛盾，俩人分手的时候啊，闹得还挺不愉快。要说嫌疑人的话，莫俊贤应该算一个。警方了解情况之后，先是找到了陈曼仪的现男友胡华强，他说最后一次和女朋友联系是12月4号，之后女友的电话就一直打不通。案发时呢，胡华强正在深圳，并没有作案时间。至于前男友莫俊贤，警方却始终联系不上，电话打不通，家里也没人。在查看公寓的监控之后，警方发现12月4号莫俊贤果然来过陈曼仪家，而且来的时间和陈曼仪的遇害时间十分吻合，因此莫俊贤被定为重大嫌疑人。警方开始了大规模的走访调查，发现这莫俊贤呐，竟然是个出了名的软饭王。他的家境虽然不错，但父母并不怎么给他钱，加上莫俊贤也不上进，还喜欢出入夜总会、酒吧这些场所，所以花销很大。据他身边的朋友反映，他呢是个很爱面子的人，经常向朋友们吹嘘自己的泡妞手段有多么高明，还说陈曼仪就是他通过高超的泡妞手段搞到手的。他还经常向朋友们借钱，借了就不还，所以朋友们还给他起了个外号呢，叫什么呀？阿水。在2013年年初的时候，陈曼仪跟一位机长有些暧昧，这就让男友莫俊贤知道了。而陈曼仪给出的解释是，他觉得莫俊贤有外遇在先，俩人吵得不可开交，虽然当时没分手，但关系已经大不如前了。那么这陈曼仪真是莫俊贤杀的吗？2013年8月份，莫俊贤不仅辞掉了工作，还迷上了赌球，输光了自己的存款就算了，还欠了一屁股债。于是呢，开始四处借钱，更是把女朋友当成提款机了，一度让陈曼仪自己的生活呀都出现困难了。迷恋赌球，不思进取，有这样的男朋友不吵架就怪了，对吧？一个月之后的9月4号，莫俊贤和陈曼仪在屯门黄金海岸酒店因为钱的事呢发生了争吵。期间莫俊贤呢竟然掐住了陈曼仪的脖子，让陈曼仪一度无法呼吸，这可把他给吓坏了。事后呢，他选择了报警，警方迅速把莫俊贤给逮捕了。不过最后只是罚了莫俊贤1000的罚款，没收手机一段时间，签署了保守行为1年的保证书，意思就是1年之内别再犯事。这种判罚是非常轻微的。这次之后俩人呢彻底就分手了。陈曼仪啊算是认清了莫俊贤的真面目，为了彻底断绝和他的关系，拉黑了他所有的社交账号。2013年11月25号，陈曼仪呢，还在社交网站上发表了这么一段话：时过境迁，平静下来，有一点劫后余生、苦尽甘来的感觉，连呼吸道的空气也是甜美的。谢谢你的残忍，谢谢你的人性灭绝，让我可以离开你，然后重生。如果苦尽真的是甘来了，我想我已经遇到了我的天使。可见陈曼仪彻底放下了前男友，同时也遇到了更好的人。可是谁能想到啊，就在这条留言发布的9天之后，他就和新男友阴阳两隔了。莫俊贤的一个好友就跟警方说，在12月6号莫俊贤曾经找他聊天，当时呢他就看出莫俊贤状态不太对。这个朋友就猜测，哎呀你怎么了呀，是不是这个呀，是不是那个呀，都被对方否认了。然后这朋友就半开玩笑的说，你不会是杀人了吧，本来就是玩笑话，
结果莫俊贤却点了点头。随后莫俊贤在聊天里透露说，他在九月份和女朋友吵架的时候就产生了杀死女朋友的想法，还强调说他得不到的东西绝不会让给其他人。小时候家人不经他同意，非得把他游戏机给表妹玩，于是他直接把游戏机给扔了。警方接下来又找到了经常和莫俊贤打球的朋友，这些球友们也说12月5号晚上9点他呢来过球场，但说脚疼也没打。随后他们有人发现莫俊贤的脖子有两条五六厘米长的伤痕，像是被抓的。球友随口问了一句，哟，怎么弄的呀？莫俊贤很自然地回答，嗨，激情之后的印记呗，没什么大不了的。晚上11点他就离开了球场，至于去了哪儿，朋友们就不知道了。综合种种线索，基本可以确定莫俊贤就是杀害陈曼仪的凶手了。考虑到他出生在深圳，警方认为他很有可能潜逃到了自己熟悉的地方，所以香港警方联络了广东警方协助追查。与此同时呢，香港警方这边啊也悬赏了30万港币缉拿莫俊贤。可是莫俊贤很狡猾，断绝了和家里人的一切联系，跑到内地之后就很少露面了，警方呢一直没找着他。没想到这个局面一直持续了3年之久。2017年广东警方成立了专案组，终于发现了莫俊贤的线索。原来啊，他认识了一个新女友，平时呢都很低调，就住在女朋友家里边。2015年的时候，女朋友呢还给他生了个儿子。趁着儿子出生，莫俊贤就告诉女友说，我是个杀人犯。女朋友呢也不想孩子刚出生就没爸爸呀，于是决定帮着隐瞒。2017年距离他犯下命案已经过去3年了，莫俊贤觉得风声肯定已经过了，所以开始大胆的外出活动，但很快就被警方发现。当年10月29号，警方顺利在深圳龙岗区一个美发店把莫俊贤成功抓获。经过审讯，莫俊贤对犯罪行为供认不讳，广东警方第一时间就把他移交给了香港警方。至此，逃亡3年的凶手终于落入法网。可审讯过程之中啊，莫俊贤巧舌如簧，谎话连篇，在法庭为自己辩护，说12月4号是陈曼仪邀请他去家里取过冬的衣服，在他跟对方说会痛改前非之后，俩人就复合了。陈曼仪随后打电话给公司请了假，准备晚上一起约个会。后来呢，莫俊贤进房间拿衣服的时候，无意之间看见了陈曼仪和新男友胡华强的暧昧信息，当时他就很不爽，心生恨意，跟陈曼仪就吵起来了。争吵之中，陈曼仪居然说自己答应复合只是在欺骗玩弄他，然后以污言秽语侮辱和挑衅他。他一时气不过，手上一用力，才一不小心把陈曼仪掐断了气。反应过来之后，赶紧实施人工呼吸和心肺复苏，希望把人救回来，可惜没成功。之后呢，因为害怕就把尸体藏在了衣柜，然后逃走。按照莫俊贤的意思，是陈曼仪激怒了他，然后在争执之中失手杀了人，最后他还实施了抢救。如果真如他所说，那可就是故意杀人罪跟故意伤害致人死亡，或者说是过失杀人罪，这天壤之别呀。根据警方的调查结果，其实啊，陈曼仪和莫俊贤分手之后，莫俊贤呢就一直怀恨在心。因为陈曼仪屏蔽了莫俊贤所有的账号，所以莫俊贤干脆又开了一小号，默默地观察着陈曼仪。当知道陈曼仪又有新男朋友了，他可就受不了了，就秉承着自己得不到的东西别人也别想得到的原则，他就策划了这次谋杀。12月4号他早早的就到对方家门口埋伏了，陈曼仪半夜刚一开门，他就冲进了房子，随后逼迫陈曼仪向公司打电话请假，航空公司还保存了这通请假的录音。
陈曼怡的妹妹后来确认录音之后表示，说姐姐平时说话呀，声音响亮，很淡定流畅，但录音的声线有点颤抖，跟平时不一样，这显然是受到胁迫了。随后莫俊贤呢，希望复合，陈曼怡当然不愿意呀，上一回他就被掐得无法呼吸了，要继续在一起，不定哪天就有生命危险了。这回啊，莫俊贤暴露出了恶魔本性，狠狠地掐住陈曼怡的脖子，直到陈曼怡停止呼吸。事后他也没有所谓的抢救，因为法医检查过，遗体的胸部、背部完好，没有任何组织的淤伤和压痕。在这之后，莫俊贤伪装了现场，把陈曼怡的制服、鞋子、包放到被子里，行李箱藏在了衣柜顶部的角落里，然后把陈曼怡塞进衣柜，盖上衣服，临走前还拿走陈曼怡的手机和银行卡，删除了所有信息之后，转手就把手机给卖了，最后还不忘回到家拿走父母的10万块钱现金跑路。可以说这些事情他做的井井有条，毫不慌乱，很明显是在计划当中。警方呢，还请来莫俊贤的朋友出庭作证。莫俊贤在法庭上多次更改证词，打算逃脱罪责，但他所说的和证人证词以及警方查到的事实完全不符。最终法院认定莫俊贤因为嫉妒和占有欲，有预谋地杀害了陈曼怡，并且事后没有丝毫的悔意，实属罪大恶极，应当严惩。七名陪审团商量了4个小时，最后啊，以6-1的大比数裁定被告莫俊贤谋杀罪名成立，判处终身监禁。对于这个结果，莫俊贤表示不服，在2020年向高等法院提出了上诉，但最终被驳回，法院维持原判。我是吕鹏，咱们呢上一个案子刚讲了一个发生在山西芮城县的案件，我在找相关资料的时候啊，哎，又看到了两个挺有意思的案件，一块给大伙讲讲。接下来说的这案子发生在1996年，96年2月29号下午5点来钟，芮城县公安局刑侦队的队长唐世亮正值着班呢，忽然呢电话就响起来了，县政府家属区居民赵某报案，他在下午4:40返回家里的时候，发现租住在他家的制药厂的女工尚春芳死在院子里边了，就死在院子里面的楼梯口那儿。当时已经是下午5点多了呀，冬天呐，天儿已经挺黑的了，西北风呼呼的，不过再冷那你也得出现场啊。案情上报到局长李俊英那儿之后，李局当机立断，跟副局长王隐群还有刑侦队长唐队他们带领着刑侦人员以及城关派出所的民警赶到了案发现场。现场呢位于城关镇华岳村西南方向的县政府家属区，死者呀叫尚春芳。到那儿一看，尚春芳头朝东南方向，脚朝西北方向，脸朝下，卧在楼梯口那儿。上身呢穿着灰色羊毛衫，下身呢穿着深蓝色的制服裤子，脚上穿着一双红色的棉拖鞋。周围的墙上啊还有喷溅状的血迹。在这楼梯口这儿有个夹槽，在这夹槽东北角那儿有一段钢筋，长是40厘米，直径是4厘米。钢筋上沾有血迹和毛发，死者头部在这枕部啊有8处大小不等的呈条状的创伤，前额眉间这儿有4×3厘米的一块血肿。经过尸检确认死者头部的创伤就是现场遗留的那根钢筋所打的，导致死者脑挫伤、蛛网膜下腔出血，最终而死。警方呢也进行了现场勘查，勘查表明，第一，被害人尚春芳是在走到院子楼梯口那儿的时候，在没有任何防备的情况之下
被人从背后用钝器，也就那钢筋猛击头部致死。第二，被害人衣着整齐，没有任何的打斗痕迹。第三，死者脚穿棉拖鞋，说明死者死前并不是从外面回来的。第四，现场室内一切井井有条，没有任何的翻动痕迹。所以办案人员分析之后认为，这起案件能够排除抢劫盗窃杀人的可能性啊，就不是为财杀人，也能够排除强奸杀人的可能性。情杀财杀都排除掉了，那剩下最可能的就是仇杀。作案人很可能和这被害人是熟人，他们之间认识。面对案发现场，警方还是挺困惑的。死者尚春芳住的这个地方啊，四周围都是院子，一栋二层小楼，坐北朝南，院落的大门在南边开着，大门上还有暗锁呢。尚春芳是死在楼梯口的，并且房间里面地板是砖块铺的，很难提取脚印。房间里面存放的物品呢，安然无恙。罪犯唯一留下来的那根钢筋，在当时来说那太普通了呀。作案现场因为没有及时保护，也遭到了不同程度的破坏。那接下来难题就来了呀，谁是杀死尚春芳的凶手呢？案件侦破指挥部通过对各方面的调查情况反复讨论之后作出指示，所有的参战民警要把侦查方向的重点放在尚春芳生前所谈过的对象、经常接触的异性男青年以及死者丈夫身上。当天晚上啊，县局刑侦队城关派出所的民警就立刻行动，在死者所在单位经过大量走访得知，尚春芳呢是一个不善言谈、性格比较内向的人，但是啊，生活作风上边吧，反正口碑不是特别好啊，有些风言风语的。说他生前曾经和多名男青年来往频繁，和不少男青年有暧昧关系，这里面有工人、有农民、有干部啊。婚后呢，仍然和多名男青年频繁接触。他的丈夫叫洪元清，因为这事儿跟尚春芳感情不和，那和不了啊。曾经洪元清还扬言过要报复尚春芳，可是再进一步查证，洪元清在案发时间段里和胶管厂的几个职工在西莫镇东莫村喝酒呢，没有作案时间。除了丈夫洪元清之外，关系密切的男青年也进行了排查。有一个男青年姓杨，是白纺公司的职工，和死者的关系怎么说呢，反正就非同一般吧。经过调查，这杨某案发的时间是正在打麻将的时候，所以他也被排除嫌疑了。还有一个男青年姓陆，这陆某啊也想着跟尚春芳搞对象啊，想着亲热亲热，但是尚春芳呢一直没答应。那会不会是这陆某报复杀人呢？可查来查去，陆某也不具备作案时间，也被排除嫌疑了。剩下的几个和尚春芳有暧昧关系的，一一的排查，一一的排除嫌疑，案件回到原点了，又陷入到了平静之中。民警们呢继续抓蛛丝马迹啊，深追细究，进而了解到尚春芳生前还跟一个人谈过恋爱呢，那个人叫蓝继红，是城关蓝园村的人，俩人不光谈过恋爱还订过婚呢。结婚之后啊，这尚春芳还跟蓝继红经常来往，始终关系也没断，很亲近。而蓝继红在案发时间之内，也就是2月29号下午1点到4点半之间，一直活跃在案发的华岳村周围。制药厂有两名职工跟警方反映，他们俩呢在2月29号中午和尚春芳一块吃的午饭，大约一点左右离开尚家，当时尚春芳还出来送他们呢。这也就说明死亡时间应该就是2月29号下午1点到下午4点半、4点40的这个样子。
这跟蓝继红出现在案发现场的时间相符啊。同时现场周围还有三位女同志反映说，案发当天晚上七点左右，有一个男青年呢跟他们打听过，尚春芳死了吗？是不是在药厂上班啊？那这个男青年是谁呀？为什么要打听这些呢？一定要查呀。可是这几名女同志啊，也忘了这男青年到底穿的什么色衣服，长什么模样了。接下来就得查这个人呐，一定要查他个水落石出啊。那这个男青年是不是蓝继红呢？上期节目啊，咱们说到有三位女同志跟警方提供消息，说有个男青年呐跟我们打听尚春芳死没死啊，啊这警察破没破案子呀。不过到底这男青年长什么模样，穿什么衣服，这几个大姐都想不起来了。警方呢跟蓝继红直接进行了联系，随后对蓝继红的衣服进行了化验，在蓝继红的衣领口那儿发现了与死者血型相同的血迹，这才确定了重点嫌疑对象。当天晚上案件侦破指挥部就做出决定，迅速控制蓝继红。3月1号上午，李局长还有党委一帮人等啊，再次做出部署，兵分四路。第一组警力呢，由副局长高坤峰、副政委何伟正来负责，到死者所在的单位里进行调查，扩大线索。第二组警力呢，由副局长宋世宽、城关派出所所长刘转运带着一部分警力到现场周围走访群众。第三组警力由副局长王引群、刑侦队长唐世亮等十几个人去调查蓝继红的活动情况。第四组警力由副局长张玉旺、纪检组长尚云超等人带队重点审查蓝继红。在审讯室里啊，可就展开了交锋了。审讯员呢首先问他，蓝继红，你要如实回答我的问题。再看蓝继红接受审讯了，一点不紧张，你问吧，我不会骗你们的。蓝继红，死者尚春芳戴的镀金项链是谁送的？我不知道。你曾经围过的蓝色围巾是谁给你织的？这跟你们破案没有什么关系吧？你身上穿的这件红色毛衣是谁给你的？警察同志，反正我没有杀人，问这些干什么呀？这蓝继红非常的狡猾，对审讯员提出的问题都是避而不谈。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了，可是审讯工作毫无进展，一直持续到凌晨一点钟，突审工作没有进展，案件再次搁浅了。那怎么办？只能暂时终止啊。3月3号李局长重新调整了侦查方案，成立了由副局长、副政委、纪检组长分别担任正副组长、刑侦队全体民警为主阵的专案组。专案组一成立，马上投入到进一步的调查之中，要想着撬开蓝继红的嘴，非得有一些铁的证据啊。首先呢，对尚春芳的尸体进行复检，从死者胃内容物里面经过分析能够得出，死者的死亡时间在当天下午两点半以前，这就从下午一点到下午四点四十的这个范围缩短到了下午一点到下午两点半这一个半小时范围了。专案组领导呢又带着刑侦人员对蓝继红的住处进行搜查，获取了大量有价值的东西。在家里面搜出来了蓝继红写的日记本，从日记里能看出来蓝继红和尚春芳感情很深。同时在蓝继红床铺底下发现了有棍状棒物体放过的痕迹，经过检测和案发现场留下的那截钢筋的长度是相吻合的。办案人员还进行了现场模拟实验，从蓝继红家骑自行车到案发现场需要八分钟的时间，从案发现场骑自行车到他姐姐家需要12分钟的时间。经过调查，蓝继红下午3点05分到邮局打过电话，也就是说蓝继红的回家时间是能够印证的，而他的出发时间是不能确定的。办案人员呢
进一步走访，有人就反映死者尚春芳2月26号晚上没回家，去哪儿了不知道。查尚春芳在2月26号晚上的去向，此时此刻对于侦破案件来说是至关重要的。经过多次查证，蓝继红围的蓝围巾和穿的红毛衣都是尚春芳织的。那蓝继红为什么对这些问题不敢回答呢？3月6号晚上，根据前期勘查工作的情况，专案组决定再审蓝继红。几番较量下来，蓝继红还是拒不承认所犯的罪行，但很明显已经有一些恐慌情绪了。这时候唐队啊，感到突破此案的关键时刻到了。和突审组领导交换意见之后，突审组向蓝继红提出四个问题。蓝继红，你知不知道现场留下什么东西了？你知不知道你进出现场是不是有人看见你了？你知不知道凶器上留下了你的什么东西？你知不知道你的衣服上留有什么东西？一连串的问题，蓝继红一听没法再镇定下去了，肯定是掌握什么证据了。这时候唐队问他，蓝继红，你是老老实实的交代呢，还是想跟我们中间的一个单独谈谈呢？经过一个多小时政策攻心，凌晨一点左右，在那儿抵赖了好几天的蓝继红心理防线彻底崩溃了，交代了他杀害尚春芳的全部经过。那蓝继红跟尚春芳感情那么深，为什么要杀害尚春芳呢？原来啊，一年之前，23岁的蓝继红中专毕业之后，到县制药厂工作，7月份和女职工尚春芳认识了，俩人一见钟情，还订了婚，还同居在了一起，甚至尚春芳还做过两次人流。但在这之后呢，因为尚春芳的母亲嫌这蓝继红送的彩礼少，强迫俩人分手了。就在同年10月份，两个人又分别结了婚。但是婚后啊，哎，这俩人的婚姻感情也都不好，并不幸福，经常发生口角，于是俩人又重续旧情。96年2月26号晚上，这蓝继红呢，趁着他妻子回娘家的机会，把尚春芳带回自己家过夜。俩人还商量，咱们呢都各自离婚，咱俩结婚。商量好了，他俩以后每次接头暗号就是打口哨为主。2月29号下午一点左右，蓝继红骑着车带着一截钢筋去他姐姐家呀修拖拉机，经过尚春芳家的时候打了个口哨，尚春芳呢就出来了，跟他招手，还把房门钥匙扔给了他。打开门之后，蓝继红怕手中的钢筋被人拿走，一并带进去放到楼梯口，然后自己上了二楼。进了房间，蓝继红提出来让尚春芳和丈夫离婚，但尚春芳呢迫于社会舆论的压力啊，改变主意了。可是蓝继红那边啊，跟妻子已经说了离婚的事，基本上板上钉钉了，一气之下骂了尚春芳，尚春芳就跟他争吵起来。蓝继红朝尚春芳的脸啪就是一耳光，尚春芳看蓝继红动手了，开门就朝楼下走，蓝继红尾随其后。在楼梯口恼羞成怒的蓝继红随手拿起那根钢筋，朝着尚春芳的脑袋就打了过去，导致尚春芳当场死亡。至此229故意杀人案真相大白。1996年11月份，蓝继红被判处死刑，剥夺政治权利终身。欢迎收听情感大案，我是吕鹏。就在2010年7月15号，吉林省露水河森林公安局的警方啊，接到了一通报警电话。打电话的是一男的，这男人说自己的表弟王月生失踪了，现在呢也没找着。警方听见之后赶紧来到了男人的家里了解情况。民警到了以后啊，王月生的表哥就跟民警详细的说了情况，说自己几年前呢就去了外地打工，一直没有回来，这次好不容易回来就想着找表弟王月生聚一聚，
可是表哥却怎么也打不通表弟的电话，去他家里也没有人在。表哥觉得表弟可能出了意外，就报警了。就在民警了解情况的过程之中，发现这个王月生已经有了家庭了。但是令民警感到奇怪的是，就在王月生失踪的这一段时间里，他的妻子黄梅芳从来没有向警方报案来寻找王月生，好像丈夫失踪啊自己毫不担心。更过分的是，这个黄梅芳竟然在王月生失踪期间和林场的另一位职工张军住到了一起。警方觉得王月生并不只是单纯的失踪，这其中肯定有些蹊跷，于是警方立即立案调查。可警方没想到，这一调查呀，却查出来一场隐藏了两年的情杀案件。王月生1979年出生于吉林省松原市长岭县北正镇乔家团子村，家里祖祖辈辈都是老实巴交的农民。根据他的表哥回忆，王月生早在10年前就跟黄梅芳结婚了，俩人结婚那是非常突然的决定。可是结婚之后，两个人争吵不断，而且黄梅芳总是说王月生这个人行动上不上进，总是在推脱想逃避。黄梅芳天真的以为俩人有了孩子之后会好一点，果然黄梅芳在一年之后给王月生生了一个女儿。可王月生呢，有着重男轻女的思想，对于女儿的出生他并不高兴，所以女儿出生之后他也不管，并且王月生一直让妻子再给生一个儿子。可是黄梅芳在生女儿的时候啊，经历了九死一生，身体大大的损伤，估计以后也很难怀孕了。就因为这个，俩人的感情越来越差，经常是3天1小吵，5天1大吵，俩人经常吵得邻里乡亲们都知道。终于黄梅芳的姐姐看不下去了，觉得这么下去啊也不是个办法，于是为了自己的幸福，姐姐呢就让黄梅芳来投奔自己。于是啊，王月生一家在2005年来到了露水河林业局清水河林场投靠黄梅芳的姐姐。黄梅芳的姐姐还给王月生找了一个林场的工作呢，打那儿以后一家人就定居在林场之中了。可王月生啊并没有因此改变，依然不上进，两个人还是会吵架，甚至在一次争吵之中，王月生还动手打了黄梅芳，这让黄梅芳心里渐渐地记恨起王月生。可是黄梅芳也不好意思再去麻烦姐姐，只好把苦都咽到自己的肚子里。正好这时候，黄梅芳的初恋张军出现了。原来张军呢，现在也在林场工作，老情人相见，自然有话要说。得知张军离婚之后，黄梅芳的心里闪过一个念头。2007年春天，黄梅芳哭着跑到姐姐家了，就说王月生啊，跟一个女的私奔了，抛弃了自己和女儿。黄梅芳哭得梨花带雨的，家人们就信以为真，可是家人们不知道这只是黄梅芳的骗局。现在啊，让咱们把时间啊转回到后续的警方审讯工作之中。警方在审讯黄梅芳的时候，黄梅芳对警方说自己早就和王月生办理了离婚手续，现在的丈夫是清水河林场的张军，所以俩人居住合情合理。但是据办案民警回忆，当时警方在黄梅芳家里了解情况的时候，黄梅芳回答的那是吞吞吐吐。警方根据这么多年的判断，觉得这个案件的背后一定有一个大阴谋。紧接着警方又给黄梅芳施展了一些心理压力，黄梅芳啊没有抵抗住，向警方坦白说跟王月生的感情生活破裂以后，就跟自己老情人张军搞到一块了。这张军呢就住在王月生家的后边，俩人反正有时候就约定啊去附近的树林子里边逛逛去。可是没想到有一天呢让村民给撞见了，之后黄梅芳和张军的事儿在村子里边可就疯狂的传开了，受到不少大家的指指点点。
这些话自然而然的后来也就传到王月生耳朵里了。王月生一开始呢也不理会这些传言，可时间长了，王月生也不得不怀疑起了黄梅芳。又过了几天，王月生跟黄梅芳一起上山去采蘑菇，没想到张军呢却突然出现。黄梅芳看见张军来了，就想着跟张军那一块儿走。王月生啊心里边不痛快，找机会躲到了一边，就把黄梅芳跟这张军独自留那儿了。王月生就发现黄梅芳对张军呐，那叫一个热情啊，并且动作很亲密，真像村民们传言似的那样，一下子怒火中烧。这王月生跳出来把张军拦下来要问个清楚，俩人说着说着可就动起手来了。张军气愤的拿起旁边的石头向王月生的头上就打了过去。王月生啊一下子就鲜血直流，晕头转向。张军趁机会又给了王月生几下子，那么王月生命运究竟如何呢？王月生被张军砸倒在地，后来啊渐渐的就没有呼吸了。张军这才发现自己杀了人了，着急的就想啊现在该怎么办呢？所以张军为了掩埋证据，潦草的在山上挖了一个大坑，胡乱的把王月生的尸体就扔进去了。听了黄梅芳的话之后，警方呢就让黄梅芳带路去找到王月生的尸体。可就在一伙人来到那座山找尸体的时候，发现怎么也找不到了。黄梅芳原来说埋王月生的地点呢，现在也变成了一片房子，周围的树木已经被开发了。这下子警方又开始怀疑起黄梅芳画的真实性。警方没找到尸体，只能先回公安局研究，细细就想这起案件疑点重重。比如事实真的像黄梅芳说的那样，自己的丈夫被人残忍的杀害的时候，妻子难道就那么无情的站在一边，丝毫没有任何阻拦吗？并且王月生死后妻子也没任何动作，甚至还跟杀夫仇人一块住着。警方为了求证走访了当地的村民，根据邻居们描述，邻居说呀，王月生失踪之前有一天，黄梅芳收拾好了东西说要带着闺女回老家，要和王月生办理离婚手续。至于俩人是不是真的离婚了，村民们也不知道。警方呢又有了新的疑惑，如果黄梅芳是被张军恐吓让黄梅芳跟自己在一起，这时候他完全可以借这个借口离开，有机会逃跑，但是为什么又回到清水河林场还跟张军住一块儿呢？警方针对这些问题又审问了一遍黄梅芳。审问的时候啊，黄梅芳回答的支支吾吾的，不断的说自己和张军是离婚之后在一起的。至于为什么当时没有报案，黄梅芳说呢，王月生结婚之后对我不好，多次进行打骂，所以我对他怀恨在心，我想他死了我也解脱了。并且还说他呀对当天发生的事情一直记得很清楚，心理压力也越来越大，经常吃不好睡不着，还会梦到王月生活过来向自己索命，搞得自己精神紧张。黄梅芳坦白说，如果民警没有来调查王月生失踪，可能我也会承受不住压力，不定哪天就找机会去公安局说清楚。那么事情真的像黄梅芳所说的那么简单吗？4月20号的时候，警方啊把张军就带回了公安局。张军面对警方的提问回答也是支支吾吾的，跟黄梅芳一开始的状态很像，并不愿意对王月生的失踪做出回应，只是一直在说自己也不知道。可警方迷惑了呀，这俩人说的话啊细节上完全不一样，到底是谁说谎呢？警方只能先把张军关押住，另一方面紧紧盯住黄梅芳。虽然张军没说出真相，但是在黄梅芳的口中，张军有非常大的嫌疑。警方总觉得张军在掩埋着什么，所以对他的审讯越来越频繁。经过警方的不懈努力，张军终于说出了真相。张军呐，跟警方说，我跟黄梅芳是01年认识的，俩人呢都是初恋，
可是家里人呢不同意我们俩在一起，我们只能分开了，各自组成了家庭。可过了几年我就离婚了，我跟黄梅芳呢又碰上了。从那以后我们俩经常瞒着家里人偷偷的约会。王月生发现我们俩这事儿以后啊，经常因为这件事情打骂黄梅芳。黄梅芳实在受不了了，就找到我说是要清除掉王月生。这俩人呢合计着出了一个计划。首先黄梅芳骗王月生说是要一起去清水河林场的山地附近采蘑菇，王月生也没拒绝，俩人就来到了张军家后边那片山里。早就埋伏在这儿的张军此时出来了，假装碰巧遇到了王月生。王月生本来就对张军有不满的啊，那这家伙这是情敌呀。之后王月生就想起了村民们的传言，就发生了咱们之前说过的黄梅芳跟警方供述的那一幕。王月生啊被激怒了，张军呢也顺手拿起石头砸在了王月生的头上，而黄梅芳也在一边帮忙。王月生被打得来不及反抗，很快就被打死了。随后张军和黄梅芳又费力气挖了一个大坑，把王月生埋在了附近，并且告知了警方尸体埋藏的正确地点。警方赶到现场之后，在一个村民的带领下果然找到了。为了证实，把张军呢也带到挖掘现场。看见尸体已经要被挖出来了，张军也承认了，说这就是王月生的尸体。警方把这个消息也告诉了黄梅芳。黄梅芳痛苦地回忆说，自己20岁那年就嫁给了王月生，在这之前俩人呢没好好的了解过，只不过当时因为不同意自己和张军相爱，为了气自己的家人，稀里糊涂的跟王月生结的婚。没想到结婚以后俩人相处也不融洽，黄梅芳甚至还自杀过两回呢，但万幸都被救回来了。女儿出生以后就搬到林场了，黄梅芳以为她和张军一辈子都不会再见面了，可没想到俩人居然在林场相遇了。黄梅芳觉得这是上天的眷顾啊，我们还有缘分呢，所以旧爱重燃。可之后王月生发现了，俩人觉得王月生始终是个祸害，干脆一不做二不休把他杀了算了，于是就有了张军和黄梅芳的杀人案。两个犯罪嫌疑人被警方彻底控制，王月生的尸体也在两年之后重见天日，这一时隔三年的凶杀案也终于有了一个结果。黄梅芳之前的遭遇确实值得人同情，但是这并不是他犯下杀人罪案的借口啊。最后啊，也是要说，婚姻呢，非同儿戏，不要为了什么所谓的志气呀，为了什么所谓的报恩呢，既然想走进婚姻，一定要有感情基础，没有感情基础的婚姻，结婚之后，往往就为日后生活的不幸，为日后的很多矛盾，甚至为一些日后的悲剧，埋下了伏笔。婚姻呢，是人生大事，我们呢要仔细对待。